将近零下20度啊，零下19度。朋友们，早上好啊！现在是早上的10点钟啊。哇，这里面特别舒服啊，就用这取暖炉在这里面睡觉啊，就穿着短袖就行了。外面特别冷啊！刚才我把那个温度计拿到外面放着了，等一下看看外面多少度啊。今天就是要返回库车那边去了，库车室那边，一是等着拿我那个新的无人机，二就是在那里找个地方啊，好好洗个澡，洗个热水澡，然后洗点衣服啊。我这段时间存了一些换洗的衣服，不过等一下充点电下，因为外面太阳能板也没收，昨天在这里充了一天的电，看看外面的温度啊。先看一下现在时间，现在是10点02分了，看看外面的温度啊。哇，太冷了，将近零下20度啊，零下19度。早上是最冷的时候。滴点水看看这温度，还特别热，这里面特别暖和。就昨晚睡觉前加了一次煤，就不用管它了，调好了风口，让它在那里慢慢烧。而且现在这取暖炉的设置也是特别安全了，这个进风管、排风管都是往外的，就是把它的热能啊存在这里面，然后把所有有害的东西就往外面排了。这些也是封闭的，固定好了的。还有一氧化碳报警器，我想不出有什么安全问题的啊。看看外面，太阳刚刚升起来了，10点钟了才能看到太阳，天寒地冻的外面，两个管子。你看，这是手机上显示的温度，零下9度，但是这是显示城里面的，这是山里面啊，野外更冷。这里提示体感温度是零下12度了，严寒。出发了，现在是下午的3点钟了，这电也发够了。刚才在小黄车里面煮了个米粉吃，打回库车那边找个地方好好洗洗澡、洗洗衣服。你们猜我平时怎么保护我这个取暖炉的？先把它装到这个袋子来，再放到这个睡袋里面包着，保护起来，以防在路上震到变形。那个口一旦变形的话，做饭什么取暖就不密封了。找了个地方住下了，先去洗个澡，把衣服洗了，再到外面去逛逛。好渴。刚才洗完衣服有点困，然后就睡了一觉。现在天马上就黑了，现在来到了库车这边的一个叫南湖夜市的这里来了，出来逛逛，等下找点什么吃的。我在库车等你。不瞒你们说，我现在想去买几件短袖，感觉短袖不够穿了，不够换了。小黄车晚上是特别热的，你要穿那个短袖。你们没听错，在零下19、20度的新疆的一个冬天里，我想去买短袖，去找找看，不知道这个季节还有没有卖啊？这个夜市不知道有没有卖，看看。最后一天，永远的是最后一天，应该是没有短袖卖的了。哦，这夜市没什么人呢，都是卖一些干果的。一个个都收摊了。
没有啊，这个夜市太惨淡了，这边全部都收完了，没有了，都空了。这有个超市进去看看有没有卖啊，就那么难买。现在无论进入宾馆、酒店、超市，都是要过安检的。短袖在哪里？都是外套。没有啊，找了一大圈，没有短袖卖啊，都是外套。短袖有啊？短袖有的嘞，里面看。终于买到了，就这件合适的，其他的颜色不喜欢。哎呀，找了好久。3块多，来一片吧。找了个地方点了个面吃，外面还烤2串烤串。外面好冷。这是红枣茶，红烧牛肉面啊，好了。来新疆除了吃烤肉，不知道吃什么，真的可以。一口烤肉，一口面，完美。